伸手，干嘛？帮我抓起来。我帮你抓。 好看啊，还可以。补 <laughs> 刚才的。这次，祝你事情顺利。那万一我搞砸了怎么办？不会搞砸的，准备了这么久，都为这一次，好运要来了。谢谢林指导员，我会努力的。好好加油吧。 看到淼淼玩那么高兴啊，才觉得以前陪她的时间真的太少了。以后啊，我真的要好好的抽出时间来陪你们。咱们结婚这么多年，连场婚礼也没有。我生淼淼的时候难产大出血，病危通知都下了，你人也不在。我累了，离婚吧。 对你，对我，都是一种解脱。我知道这些年，我对于你，对于苗苗，对于咱们这个家庭，亏欠的太多了。再给我一段时间好吗？ 等站里面稳定了，我就申请调职，到时候我就能陪在你们身边。我能调职吗？你真的想调职？那我们要是分开了，淼淼怎么办呢？抚养权归我。那爸妈那边呢？我爸妈那边我已经说过了。 你爸妈那边，你自己去说吧。我能怎么说呀？咱们妈刚给我打过电话，说让淼淼回去吃饭。咱爸还刚给淼淼买了新衣服，总要面对的。米莱，真的对不起，这都怪我，这都是我的过错。再给我一次机会好吗？ 你也不用太自责。我说过要支持你的工作，我也没做到。要说对不起谁，只有淼淼。所以，我今天心平气和的跟你谈这件事儿，希望咱们好聚好散。无论什么时候，你永远是淼淼的爸爸。 照顾好自己，一会儿我带淼淼先走。你们俩好了没？就等你们俩了。啊，稍等一会儿啊，换个衣服。我去换下衣服。 选好了吗？一个动作片，一个喜剧片，你想看哪个？挑你喜欢的。那我买票了。嗯。这是不是咱们第一次一起看电影？对。你看，这么简单的一个事情，对你们来说都挺难的，难怪米兰姐会生气。老于也挺难的，上次喝多了之后，一直念的都是米兰和淼淼，但是做这个职业吧。 工作和家庭之间很难平衡，但是米兰姐说离婚，我也能理解。她只是和大部分人一样，想一个正常的生活而已。她也没错，但是老于也没错，但就是过不下去了。 淼淼画的，嗯。 Hahahaha <laughs> 干嘛呢？又在偷看刘教官。哎，你们这才分了一小会儿就受不了了。我看这某些人啊，是不是很快就要成为林教官的家属了？还早吧。嗯，还不好意思啦。西姑啊，嗯，你说这婚姻和爱情有什么区别啊？有人说婚姻抵不过现实，熬不过岁月。哎呀，我觉得。 这人和人之间肯定不一样的，呀，他即使有同样的岁月和现实，肯定也有不一样的人，什么嗯，还是你聪明。嗯。行了啊，不打扰你了啊。 林教官，我们不要庸人自扰，你只管往前走，我会努力跟上。如果有一天真的走散了，记得在转弯的地方等我。你好。 叫什么名字？哪个公司的？南初，北遥娱乐。啊这边等一下啊。滨江电影学院的啊。嗯。哎，豆姐，来了也不打个招呼，我好出去接你啊。这边这边，咱们直接进去就行。哎，王总。嗯、你进，你先进。

清仓北一工地发生火灾，出动车辆：一号车、二号车、三号车、哎。唉，干什么？还好，都在，都在。 打个麻药睡好觉，你给我弄醒干嘛呀？对、哎，一九时先没事吧？那个，没有其他人受伤吧？你还有心情关注他们呢？他们都好得很。这事不能就这么算了。我要去找墨汁，要么我走，要么陆米也走，我受不了了。哎哎哎哎哎，回来回来回来！回来 不准去啊！不准去！我最好的兄弟伤成这样了，我要什么都不做，我还叫刘如意吗？哎，你你回来，回来！哎呦，你看看，你看看我伤成什么样了！看看，脊椎都砸断了。老刘啊，我这次…… 是真伤到骨头了，体检肯定过不去了。后面能不能在消防站待着，都不一定了。你别这样啊，老林，你要干不了了，特勤站怎么办？我们怎么办？唉，干了这么多年了，退就退了吧。但是我唯独有一点放不下。 我放不下我们特勤站，我们是一个集体，你知道吗？我们是最需要团结的工作，在这个站里，不管是楼明野也,也好，还是其他人也好，真的不要再闹了，我们经不起这么闹，知道吗？我们一定要拧成一股绳儿。 团结的像钢铁一样才行，老刘、啊。嗯。后面，我如果不在站里，你答应我，我答应你。你一定要照顾好兄弟们，我还是不放心。老刘，你发誓，不能再闹了。 我发誓，我刘如意如果做不到，一辈子找不到女朋友。好兄弟、哎，九床，没什么大事、啊，稍微有些浮肿，拿着单子开点药，休息几天就好了。没事吗？啊，你看看片子，别给我误诊了。你看，骨头没事吗？ 你笑啊！你赢我是不是？你主要是能抽，还会演戏了，我掐死你我。疼疼还是疼的，你轻点下手。啊，哎，发誓了啊，不准反悔了。你难道就这么放着罗密他不管吗？呀，我会解决的，啊，可做好你别蹲着了。 没事儿，没事儿，单子在这儿呢，没事儿，皮外伤，没什么事儿，没事儿就出那么多血。那啥，那个我们在站里把你衣服收拾了一下，又给你买了点吃的，这段时间你就好好养着，其他的事儿你也别管，有我们呢。对，好好歇几天啊。你都回来了，啊？几点了？ 快十一点了，大哥，哎呀，我没事没事，付我几百块。哎，等一下，兄弟们，这么好的日子，咱们是不是得去庆祝一下啊？那必须的呀！想吃什么说。嗯，这个得让我想。南初，你在哪儿？我还有点事，我先不去了。啊？林教官，那快去吧，快去吧。哎哎，等等等等，南初、啊，不是不是，我要干涉你什么啊？ 你看，现在这个戏马上就开拍了，你跟林教官的事儿是不是低调一点？我和他又没有什么见不得人的事情。我知道，我知道，但是我在这行干这么久了，你听我，哎呀，你你啰嗦死了，我先走了，还拍走板，就你啰嗦，来通你记着，快走快走你呀、啊、你呀、啊。啊 对不起啊，我来晚了。怎么了？你以后不能再双月了，是吧？不会的，不会的。早知道你眼睛这么好，就让你去试镜了。<laughs> 真，真的，我真的痛。你怎么了？我出任务被砸了一下。 你是不是傻呀？腰伤了还来接我？那当然要接你啊！回家。干嘛？你要开车？我和于副站长打过电话了，你这两天就在家好好休息，不要去站里了。 行，你不是答应过我的吗？你要是真出事了，我怎么办？没事，这点小伤几天就好了。那要是今天不见面，你是不是就不告诉我了？那怎么可能呀、啊？不会的，放心啊。别生气了，没事儿。我跟你说一件事情。你说。 我要去拍戏了。那不是好事吗？好什么好呀？咱们就见不到面了。要多久？几个月吧。那万一我想你了怎么办？那万一咱们吵架了、难过了怎么办？怎么会吵架呢？我哄着你。你怎么哄？你又不在我身边。我们可以每天都打视频电话呀。视频跟真人能一样吗？这看不见摸不着的。 这样，呃，我只要有假期，你哪有假期啊？早会有。你怎么保证？而且万一你又像今天这样受伤了也不告诉我，那谁照顾你啊？ 就对了。 醒了记得吃早饭，我先去站里了。注意休息，注意身体。放心吧。